你能不对口型唱一首可可兔矮的牧羊人吗？你也知道我不是专业的歌手，没受过一天培训。唱得不好没关系，大家都喜欢听你真实的声音。你误会了，我是怕我唱得太好的话对你们造成打击。太期待了，赶紧开始。那夜的雨。停停停，音乐老师请把伴奏关了，要不然大家又说我对口型，中间我会停一句。我酿的酒喝不醉我自己，你唱的歌却让我一醉不起，我愿意陪你翻过雪山穿越戈壁，可你不辞而别还断绝了所有的消息。心上人，我在可可托海等你，他们说你嫁到了伊犁，是不是因为那里有美丽的那拉提，还是那里的杏花才能酿出你要的甜蜜。毡房外悠悠驼铃声声响起，再没人能唱出像你那样动人的歌曲，再没有一个美丽的姑娘让我难忘记。